狐狸说，我的生活很单调，我追逐鸡，人追逐我，所有的鸡都一个模样，所有的人也是，所以我感到有点无聊。但是如果你驯养了我，我的生活将充满阳光，我将辨别出一种与众不同的脚步声，别的脚步声会让我钻入地下，而你的脚步声却会像音乐一样把我从洞穴里召唤出来。另外，你瞧，看到那边的麦田了吗？我不吃面包，小麦对我来说毫无用处，麦田也不会让我联想到任何事，这是很可悲的。但是你长着金黄色头发，当你驯养了我以后，这将是非常美妙的一件事。麦子的颜色也是金黄色的，它会让我想起你，而且我也将喜欢聆听风吹过麦田的声音。